快看呀，我的恐龙蛋孵化出了好多小恐龙，又合成了一只大恐龙，我看你们这次谁还能打过我。什么？我的既然是最小的。没想到呀，你们竟然都合成那么大。咦，你这小绿上局欺负我的，看我直接把你的恐龙蛋给抢了。小红小黄你们的也给我拿来吧。这局我要收集超级无敌多的恐龙蛋，我要合成一条超级无敌大的恐龙，你们这三条恐龙都给我让开吧，这些恐龙蛋都是我的。快看，我瞬间就收集到100颗恐龙蛋了。继续继续，这里还有好多，看看我这局能不能收集到300颗恐龙蛋。咦，他们身上又有不少了，把它抢过来，然后我再继续来收集。看，小红身上好多呀，赶紧追上它。我去，还是慢了一点，赶紧来孵化我的小恐龙吧。快快出来吧，我的小恐龙们。这局我看你们还怎么打过我。我去，你们三个也太小了吧，小的我差点都看不到你们了，一个个的都给我起飞吧。